为这几年都常去日本表演，4年了吧，4、5年了。我走国际路线啊，然后很开心有这样出国的机会，但是第一次去、第二次去都觉得很新鲜哦，尤其是我们阿美族靠海的，跟日本一样，我们都吃海鲜，超嗨的啦，每天吃海鲜，拉面啊，然后可是不知道日子久了，突然觉得有些寂寞了。我已经很习惯大家听不懂我唱什么，就是我都唱母语比较多这样，所以去日本表演对我来讲也没差，反正也是听不懂。可是去日本生活这件事情，去日本工作这件事情，反而却让我觉得好寂寞。表演当然很好玩，就是跟大家分享我的音乐，但是平常的时候啊，我还是得要自己去外面，可能要去便利商店买东西啊。或许真的公司让我有几天放风了嘛，放风就是出去玩啊，没有工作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我要去哪里玩，我在日本没有朋友，真的要逛街，一句日文都不会讲。不知道，突然觉得很寂寞，就会想家这样。久而久之就觉得那个心情好像，就问我爸爸妈妈他们早期那个年代出去工作的时候，因为他们都讲母语啊，上来台北还真的要学中文啊。为什么要上来台北？也是工作为了赚钱，为了梦想。那我在想说，他们那个时代不是更辛苦吗？就是中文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很陌生的语言，还要写台语，有可能。我妈妈工作以前在新庄还是哪里，那边有纺织厂，好早的年代，就我妈妈14岁吧，就被送上来台北工作了，然后做纺织厂，然后跟她一起工作都是客家人，所以我妈妈会讲客家话，好妙啊！只是我平常都听不到，只有妈妈突然有客家人跟我妈妈讲客家话，我妈妈还会回来吓一跳，哪招啊那个啊，原来才挖到她年轻时候的那些故事，然后听到她这样工作的心情。对，她那时候一个人从部落上来台北，又没有亲戚朋友，什么都没有，从零开始，都住在工厂里面。这首歌就有这种感觉，然后本来想要用母语，后来也觉得用日文也不错，然后跟一个日本作家青木由香 Aoki Yuka， 跟他分享我的心情，然后他就帮我写成这首歌，说不用担心哦，我专辑里面都有附翻译，而且专辑翻译还翻译蛮多的，就是除了翻译成中文啊、日文，还有英文，还有法文，还有阿美族语。这张专辑的歌词本很厚，所以不要怀疑，它不是3C产品，它真的是专辑，翻译很多这样。有认识署名的朋友，大家会觉得我这张专辑可能变得比较不一样，比较帅一点点吧，应该说干净一点点。以前我的表演很随性的，就是穿拖鞋，一把吉他就出来表演了，而不太怎么打扮自己。好看的衣服就是那几件，不小心沾到酱油就没有了。吃沙西米会沾到酱油啊，不擦啊。但是这张专辑为什么要变成这样？有些朋友会问我，连专辑封面都变得很不一样。有帅哦，来看看。这是我，哇，这也是我修很大，对不对？就是要修啊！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唱母语唱那么多年了，就是唱很多母语作品，可是我总觉得都吸引不到一些朋友。我知道有些朋友很喜欢原住民，本来就很喜欢的，对，他们一听到原住民的歌手要唱歌，他们绝对会来。我很感谢这群朋友，但也只有这么少的一群很宝贝的听众朋友。为什么没有其他更多那些还不认识原住民的听众群？他们去哪里？你不能怪他们都听罗志祥啊，或者是听瑞啊，不能怪他们，因为他们还没发现我的帅。所以我就把自己用的 party 的帅帅的
看起来像个偶像歌手，有没有？就是把自己装扮一下，侧面45度角，万一有一个人走过去，他是维里安在唱歌吗？然后他就走进来了，然后我唱母语歌，或许他就有机会喜欢阿美族语，喜欢原住民。我的想象是这样，我不知道这样的方式是好是坏，但想讲的事情其实都一样。最近也写一首歌，是为了我自己的部落，但也为了整个东海岸。都兰去过没有？我的老家。有听过都兰国小书包吗？有，是真的有这个国小，我没有骗你，我接触校友对啊，都兰最近不晓得一点点名啊，好吧。但我相信是很多人去过都兰都会很喜欢都兰的那一种。我不知道，然后大家觉得这件事情是好事，因为原住民本来就是一个分享的民族。但是最近喜欢都兰的人不一样了，是那个可能是小开还是 BOT 案还是好恐怖哦。他们喜欢的方式很不一样，他们喜欢这里，他们就想要来盖饭店啊！我讲的不标准，你要提醒我一下，我怕大家会听到弦外之音。不知道这种朋友，我很想要跟他们聊天，可是我都碰不到。你现在去台东、花东任何一个条海岸线，看海景第一排，没有原住民，没有一个人会跟你收1毛钱。但是哪一天饭店都盖起来了，就像垦丁一样，沿路上海景都被房子挡住了。你要看海景第一排，不好意思，8000、1万还要起跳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觉？我们每天在那边喊还我土地，很辛苦啊，而且便当还要自己买，可是都没有共鸣。但是我不知道这样的事情跟大家分享之后，大家有没有感觉？还好这个时代开始知道什么是热火，什么是环保，原住民已经做了400多年啊，至少大家已经开始知道这件事情。然后我希望大家有机会啦，就是有看到这样的新闻或消息，不管是网络还是活动，就是希望大家一起来支持。我们希望台湾最后的一块美丽的海岸线，一样保有它的淳朴，不要被那些商业利益纠葛，让人的心纷纷扰扰。那也希望这样美好的自然环境条件，就无限的让大家欣赏。只要你不破坏它，什么都可以。这我的想法是这样，然后就写这首歌。别在都兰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。海风吹过，树叶婆娑。歌声从来没有停过，快乐许多。不知以后有谁带来问候？烦恼太多，不休而过，由我来保守。别在都兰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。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爱上我，在破坏来临之前，先别说出口。
吹过，树叶婆娑，歌声从来没有停过，快乐许多。不知以后有谁带来问候？本楼太多不孝的都由我来保守。别在杜兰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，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爱上我，在破坏来临之前先别说出口。别在杜兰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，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